请捷运局李局长，请捷运局上报告台。局长，我多次跟这个交通局啊来针对这个我们莺歌的平交道来办理会勘啊，因为那个平交道实在塞车的非常的严重，然后连交通局的副局长都跟我到现场会勘过可是真的是没有办法解决红绿灯啊在那边完全没有作用，因为如果红绿灯开了，它那边就会大塞车如果不开的话，虽然是可以稍微舒缓塞车，但是大家都要各凭本事的来过平交道，这是非常的危险所以本席认为说，这个解决的唯一方法就是把平交道消除，把铁路立体化。那针对铁路立体化我们捷运局也已经在地方上面开过说明会局长可以看到现在目前这个铁路这个线型是这样子可以说一个么字形啊，把我们莺歌给等于是一个护城河一样把它护起来啊。那这个两边的民众要互相沟通啊，只能透过这个小小的平交道啊来互相的交通这个真的是对地方的发展阻碍非常的大，所以捷运局也有提出说，这个我们要靠三边来立体化截弯取直，把这个莺歌车站跟未来的凤鸣车站做一个直线的连结。可是乡亲在说明会的时候还是有提出一些，就是说很肯定，但是这个新的方案会把车站做一个迁移民众的希望是说车站尽量要跟捷运站来共站，方便民众来转乘同时也应该尽量靠近市中心也很担心说，那车站这样子移过去之后，以后的交通便利性跟我们旧车站周围的商圈可能面临没落的问题这个是不是请局长来这边做一个说明？是跟议员报告有关这个莺歌铁路立体化，当然到方案3的这个3侧的铁道，我们再进一步研究提了2个替代方案那其中就是沿着中正一路那边要做一个 R1000 的一个车站设站位置。那这个位置大概比原来的北莺公园大概短了100公尺，就是进旧车站的位置大概接近大概600公尺，比原来的还少了100公尺。那这个部分当然我们尽量能够越接近旧火车站越好了不过我们提出来的状况底下也规划一个蓝图，就是这个有关这个莺歌的铁路如果改成3侧，那原来的铁路到底要怎么处理那我们就提出来从都市计划缝合的角度来看这个问题那所以新旧站之间我们就规划就用一个人行通廊跟智慧绿能运具的通道就从新站到原来的莺歌火车站做一个绿能的通道。那旧车站的部分我们就配合原来城乡局的莺歌车站再生计划，我们规划让旧车站规划为百货公司或文创商办，来替代原来火车站的商业设施，希望这边能够再繁荣，不要因为火车站移走以后会没落。那除此之外，我们对这个填起来的高架那个地方到桃子老街的这个腾空的铁道这边腾空以后铁道那高架的部分，我们就把它做成一个带状的路廊，打造一个绿色的空中廊道，也是导入绿色运具，还有观光步道，我们串联以后就从新站可以一路走路，或是搭自驾车之类的，一直到莺歌桃子老街的旁边。接着我们从那边莺歌桃子老街从重庆街到尖山补来规划一个铁道区，规划900公尺宽长度的一个停车场，以后就可以让外界可以停车直接到桃子老街。那最后廊带在八德路那边把它拓宽650公尺，扩单为30公尺的原道，想办法接到樱桃路，让这个整个莺歌能够通往这个国道2号、3号更便利。那另外铁道两旁会有100到500公尺连通，所以这样整个莺歌会有一个很美好的未来，不会被阻隔。是，谢谢局长。我想几分钟的时间也是不够讲大体上来讲，你们就是会连接新旧车站，做一个很好的连接然后八德路那边会拓宽，同时这整个铁道消失之后这两边的路也可以互相做个连接。没错。其实我觉得这一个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说它的施工不会是在境内，不会是在市区里面，不会造成交通黑暗期。要不然这个8年10年的施工真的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情那本席在这边提出
出最后的希望，就是说，希望捷运局再想办法，火车站要离市中心越近越好，离捷运站可以共站，当然是更好。希望捷运局在这边再回去再多做努力，尤其跟旧车站周围的民众要多做沟通。好，可不可以？您的意见我们纳入后续的规划，好定案前的规划参考。谢谢局长，谢谢主席。谢谢议员。